刘彻晚年穷兵黩武，惨遭滑铁卢，前线失利，后院又起火，造成了巫蛊之祸，逼反太子刘据。这时刘彻噩梦醒来，暮起沉沉的汉朝能否重获新生？您现在收听的是月望东山作品《那是汉朝》第四部，宫廷决斗，霍光武权，由听我想听的喜马拉雅出品，杨锵锵为您播讲，第37集，磨刀。那么在汉朝的这个历史上啊，霍显这个女人玩阴谋耍权术，她的这个技术含量是出奇的次。然而与此相反的，她的这个政治嗅觉却是非常的灵敏。如果吕雉在世的话，估计还得叫她一声师姐。一直以来，霍显这个非常灵的鼻子从来没有放弃过对魏相的跟踪。魏相在家吹个风，他都能知道哪根草在动。那么事实上，在魏相没有被拜为丞相之前，霍家呀和魏家发生过一件小的摩擦事件。正是因为这个小的摩擦，霍显更加坚定地认为替霍家挖好坟墓的就是魏相了。事情呢是这样的，有这么一天，霍魏两家的家奴在路上遇到，不知是路窄还是有人想找茬，双方人马都立在路上，彼此相互不让。最后呢，霍家家奴感觉到非常的不爽，大打出手。霍家家奴打了还不过瘾，还冲到魏相的办公地点御史大夫府，然后就在府前大声辱骂。最可怕的是，他们还想趁机踢魏相府门，要追究魏相的责任。当时正在御史大夫府值班的呢是侍御史大夫。打狗得看主人，侍御史知道霍家那帮小混混之所以嚣张来踢馆，那是因为霍家有几个老混混在给他撑腰，惹不起呀。于是呢，当前市集双方有人多势众，把侍御史搞得是如火烧眉，急得眼泪都快流出来了。慌忙之下，侍御史面子也不要了，当即给霍家那帮闹事的家奴下跪磕头。看着侍御史那熊样，霍家家奴好像出了压在心头几百年的晦气，挥一挥衣袖，不带走一片云彩，才大摇大摆地走人。本来呢是一件小小的事儿，竟然搞得这么大，这到底是纯属误会呢，还是有所预谋呢？不得不让人浮想联翩呀。更让人耐人寻味的是，这件事儿过了之后，魏相仿佛什么事儿都没发生过一样，他也不主动要求霍家给个理由，更没有派人向霍家道歉什么的。魏相如此，霍家呢也没什么动静。平静，可怕的平静，霍显心头想起了不祥的兆头。很快，霍显的预感呢又被证明是可靠的。不久之后，刘病已又做了一件大事。刘病已做的这个大事的时候呢，出手非常的快，而且特别的狠，完全超出了霍显以及霍家任何一个人的想象。因为刘病已的那个大动作，等于说替霍家敲响了丧钟。刘病已的行动就是削权。哎，没错，是削权，不是夺权。所谓削权呢，就是把霍家的主要骨干从主要岗位调至到一些闲职上。那为了让大家体验一下刘病已的冲击力，我把他做出的这个具体安排给大家说一下。范明友，霍光的女婿，时任度辽将军和魏鞅卫尉，被调任宫廷禁卫官司令，光禄勋。任胜，霍光的次女婿，时任中郎将和羽林警卫总监，也是羽林监，被调任安定郡的郡长。张硕，霍光的姐夫，时任光禄大夫，被调任蜀郡郡长。王翰，霍光的孙女婿，时任中郎将，被调任武威郡郡长。邓广汉，霍光的长女婿，时任长乐卫尉，被调任宫廷供应部部长，也是少府。霍宇，也就是霍光的儿子，也被潜规则了。刘病已呢免了张安世的大司马，
改封为魏将军，接着拜魏宇为大司马。所谓大司马呀，霍宇呢只是享受其名，却不能享受霍光生前同等的待遇。表现在大司马呢要有印信，他没有；大司马要有军权，他也没有。那就换句话来说啊，刘病已抬他上去，就是挂了一个名字，摆个样子而已。除了以上重要人物之外，凡是在军中有霍氏家族人员担职的，全部被拿下，通通换上了许家子弟和史家子弟。刘病已的这招啊，就叫做刮骨疗伤。谁也不知道，刘病已之所以下手快和下手狠，就是因为他听到了一个非常伤心的消息。那个消息就是，先前许平君是被霍家派人拿药给毒死的。完了完了，霍家就算是要完了。当事实真相浮出水面，他们只好排队等着挨刀子了。霍家呢危机重重，却见不到一个救世主。要说霍家当中属霍宇的辈分是最大的了，官职呢也是最高的，能量也是应该最强的。霍家的救世主呢主要就看他了。可是事实上呢，他也是没办法的。于是他只有消极的反抗，称病不去上班。霍宇呢有一个旧相好，据说霍宇病了，上门探望。他就问霍宇，您得的什么病啊？霍宇告诉他，俺得的是大心病，除了皇帝谁的药都不管用。霍宇那旧相好一听，不禁的笑了起来，说，哎呦，你呀还是放宽点心吧。霍宇呢满腹牢骚，不禁一下全抖了出来。他滔滔不绝地说道，你叫我怎么放宽心？如果不是我老爹，陛下会有今天这个位置吗？现在好了，人一阔就变了脸，把我霍家的人全部调往外郡，许家和史良子弟全都安插到中央来，这摆明不是想搞我们霍家吗？如果你碰上这事儿，你的心安得下来吗？霍宇那旧相好呢叹息了一声，说道，哎，霍兄别怨了，十年河东十年河西呀，过去那是霍大将军的时代，想杀谁就杀谁，想让谁发达就让谁发达。现在呢，现在是陛下的时代，人家想挪谁想安插谁不也挺正常的吗？你就认了吧。以上这番话犹如一盆冷水，哎，从头上浇了下来。霍宇呢一下子清醒了许多。所谓好花不常开，好事不常在。霍光走了，霍家呢就是一个过了气的家族。在这个实力决定生存状态的发展长河之中，任何伟大的势力都会有一定的生存周期。霍家那个曾经盛开的一朵鲜花注定要在风中凋零。于是想通了许多的霍宇只好打起精神去上班。然而霍宇呢只是想通了许多，并不是完全想明白。他不明白的是，刘病已为什么会出手这么的狠。所谓人走茶凉，老爹霍光还没走多久呢，这茶怎么就凉得这么快呢？那么事实上以上这个问题啊，不仅是霍宇郁闷，霍山和霍云一样非常的郁闷。于是霍宇、霍山还有霍云等三个霍家大腕，每次聚到一块说这事儿啊，总是不禁伤心落泪。眼前这一幕，霍显的看在心里，又难受又紧张。他说，霍家之所以沦落到今天，是因为汉朝出了一个魏相，你们几个在外，难道就没办法抓到魏相的把柄，将他治罪吗？霍山一听啊，马上跳起来叫道，我们又不傻，干嘛没想过抓他的把柄？可是地球人都知道，魏相廉政是出了名的，最不干净的就是咱们霍家了，以霍家之不干净去跟那个不怕死的魏相顶撞，那不是死得更快吗？您现在收听的是月望东山作品《那是汉朝》第四部《宫廷决斗霍光五权》，由听我想听的喜马拉雅出品。如果您觉得杨锵锵我播讲的还是不错的话，那么可以给我点个红心，点个赞，评个论，
再或者给我打个赏，在这儿啊，我谢谢各位了。霍山呢，意犹未尽，悲从心来，他抹了一把眼泪，又叫道：“魏相要杀就杀，要剐就剐，干嘛还诬陷我们霍家？”诬陷？霍显看着霍山，不禁地问了一句。霍山叫道：“你出去打听一下不就知道了吗？长安满大街的人都在传，许皇后是我们霍家人杀的，这不是污蔑，又是什么呢？”顿时霍显呆住了。霍山不知道是他嗓门大，还是把话说得太严重了，吓到了霍显。大家紧张兮兮地看着霍显，不禁地问道：“哟，您怎么了？您是不是被吓到了？”沉默，此时此刻死一样的沉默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霍显才慢慢地缓过神来，他表情僵硬，犹如鬼魅。只见他沉重地说道：“哎，不是我被你们吓到，只是我心里有个事儿啊，一直在瞒着你们，只怕我一说出来，你们几个都要被吓到的。”霍宇等人没说话，都在看着霍显会怎么吓到他们。这时霍显顿了一顿，又说道：“其实外面所传的都是真的，许皇后的确是我们霍家杀的，是我派人干的。”谜底呀，终于解开了，郁闷确定为恐惧。霍显才说完，霍宇、霍山以及霍云三个人仿佛一下子被蒙上了双眼，然后只听见嘣的一声，三个人连救命都没来得及喊出来，就被重重地推进了无底的冰窟窿里。这下终于知道什么叫死有余辜了。不知道过了多久，霍宇等三个人如梦初醒，他们一致使出了吃奶的劲儿，然后朝着霍显吼了一声：“你为什么不早告诉我们？现在死到临头了，你叫我们怎么办呢？”当然，这不能凉拌了。霍宇几个人吼了一通之后，慢慢的冷静了下来。他们又想了一通，最后发现刘病已已经手握权柄，居高临下，四面撒网，而霍家子弟呢，犹如笼中的困兽，逃之穷寇。困兽也好，穷寇也好，想要绝境重生，唯有一条路，那就是拼了。怎么个拼法呢？霍宇等人马上拟了一个方案。他们的行动方案具体内容是怎么样的呢？霍显不说，霍宇不说，霍山也不说，霍云也没有说。但是不久之后，有个人替他们说了。我发现啊，古往今来，世间许多大事，大多呢都是由大人物完成的。我又发现，古往今来，世间许多大事呢，败则由小人物捣起。曾记否，韩信是怎么死的？小人告密。英布又是怎么死的呢？也是被小人物给告了密。诸如此类，多了去了。很不幸的是，历史呢，总是有惊人的相似。霍宇等人的阴谋大事啊，也坏在了几个小人物的身上。情况呢是这样的，霍云呢有一个舅父叫李靖，李靖呢有一个好朋友叫张涉，张涉知道霍家的情况不妙，就向李靖提出了一个建议。他认为霍家的敌人主要有三个，一个呢是皇帝刘病已，一个是丞相魏相，另外一个呢是皇帝的岳父许广汉。要想除掉这三个人，其实是很简单的事儿，只要上官皇太后一声令下，就可以让魏相和许广汉人头落地，然后让刘病已搬家走人。张涉的计谋，他这个含金量怎么样，咱们暂且不评论。问题就在于他的这番话是在霍家里说的。更大的问题还在于，以上那番话被一个寄住在霍家的人给听见了。于是那个人二话不说，连夜跑出去告密。不久之后呢，这个消息就传到了刘病已的耳朵里。又过了不久，张涉呢就被逮捕了。很奇怪的是，刘病已呢只抓了张涉，
接下来就没有下文了。更让霍家惊讶的是啊，刘病已下令事情到此为止，不再深究。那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霍显想不明白，霍宇也摸不着头脑，霍山呢更是云里雾里。所谓旁观者清，其实我看得很明白，刘病已这招叫做先礼后兵。但是霍宇等人不这么看，他们想了半天又得出了一个结论，刘病已之所以没有刨根问底，主要呢是看在上官皇太后的面子，才不想把这个事儿啊给搞大。既然梁子已经结下了，既然木马已经挂上了，终有一天这个仇恨的病毒啊终于会发作，早死晚死都是死，为什么不在死之前先下手为强呢？于是霍宇等人干脆一不做二不休，发动霍家女儿回去告诉他们的老公，张赦所提的方案仍然有效，请大家务必做好准备，随时行动。那么事实上，霍家并不知道他们的一举一动都在刘病已的控制之中。果然还没等到霍家动手，刘病已又轻轻地动了一下，一下子捏住了霍家两个重要的人物。这两个人，一个呢是霍云，另外一个是霍山。这两个人被捏是因为霍云的舅父李靖被控告跟亲王和侯爵结交，图谋不轨。于是刘病已呢马上下诏，霍云和霍山呢不宜在宫中任职，免去他们的职务，保留爵位，返还霍家。看到了吧，什么叫做玩政治的高手，这就是高手。人家叫你不要动，你就千万不要乱动，如果你乱动就先拿鞭子打你，鞭子不行那就拿棍子，棍子再不行就只好动刀子了。只不过刘病已让霍云和霍山下岗还只是拿鞭子抽打他们，是否动刀动枪有待观察。黑云压城城欲摧，皇家和霍家这场权力战，连长安扫大街的都认为战争大面积爆发已经为时不远了。是啊，火拼就要来了，大家就等着看这场好戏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刘病已呢突然收到了一封书，文书的内容意思很明确，就是劝皇帝刘病已啊以大局为重，放下屠刀，立地成佛。还有必要交代的是啊，这本书的作者呢是出自于山阳郡太守张敞。哎，有心的看客已经知道了，张敞呢这是第二次露面了。张敞每一次露面呢都选在汉朝发生重大事情的场合，不过呢他不是要炒作，也不是要抢风头，他的出场完全是性格使然。张敞这个人呢有两个大优点，汉朝高官无人不知，一个呢是自强自立，人格独立，二是为官廉洁，做人正直。因为正直，所以当初对付刘贺在皇帝位上的所作所为极为不满，情不自禁的呢就跳了出来，高调的批评刘贺。应该说张敞当时的批评呢对于刘贺的倒台是有一定的作用的，因为他批评刘贺不听，霍光才决定去田延年找对策。十天之后，刘贺呢被顺利的踢出长安，于是张敞因为敢说敢做迅速成名，被提拔为豫州刺史。后来啊，张敞不知道是怎么得罪了霍光，被贬去主持节俭军心用度之事，后来又将他调出担任函谷关的都尉。再后来刘病已呢极为担心刘贺有什么不良的动作，于是便派张敞去当了山阳太守。山阳郡呢其实就是昌邑王刘贺的旧封地，刘贺返回封地就居住在山阳，而张敞来到山阳重点工作不是别的，而就是监视刘贺的。好了，今天节目呢就为大家播讲到这儿了。那么越王东山作品那是汉朝第四部宫廷决斗霍光五拳正在喜马拉雅 FM 当中持续的更新，如果您觉得杨锵锵播讲的还是不错的话，可以为我点个红心，点个赞，评个论，或者打个赏。在这儿啊，我谢谢各位了。